你要是你这把你忙死了。这娃今儿让我辛苦的了，这没儿说的你挖地去往家这挖地去了，你哈。辛苦起倒是不辛苦哎，妈妈。那在顾家的掌柜姐就要起到一个带头的作用了。我见我把这样些棵树你一点记得这些院子，我歇着了，然后我自己就赶紧给挖干。那你跑把挖地的歇哈了，我给你家开个好子，你说。那你快给我安排啥活去哎？一点没时间，我想着赶紧把这些地挖干哩。咋啥活了？你一个人做干啥？我一个不成，我跟刘爬草去了，一点草都没了，我两个跟刘扯点草多。那扯个没草的哦，有啥一个人不成的嘞？你看，就说那草垛子更先扯一点去了哦，我赶紧挖地呀。这次老个还有药，要是给我扯去了，我不叫你再给我拉扯去。啊，没有地了，我说，天哟，那一点没草都没有地了哦，那咋喂牛家哎？我再没说今天说的很嘛，不够吃嘛。那你把挖地再去哈，我来了个等你撒把点扯点多。这扯下了得溜出嘛，你把溜一下了嘛，不知道我下的嘛。那咋走到走啊？还这个可把这挖地的歇下，那外不是可把外窝下的我还，我还想着把地挖了了。好的，我两个扯到这了，你给我帮个忙了。扯了了，我给你帮忙吧。啊，能行，我走。你把谁的背上，我把他的背上。我背上，我年轻啊，你到底？你一个娃娃家，谁的背上，我把他的背上。我背，了。我背，我得听打着了，这该走，你把谁的背上走。老子喊你，哦，我去个脸走。好，那你赶紧去了，我走。了多难，此生也迷茫，为了碎银几两。那你变得这么大的呀？你看见我姐家这家菜地好的？这店是好用。哦，哇哦，这点狗狗还有这点了。这谁的时候我让我姐姐就把衣裳洗脏了。那以前没有水龙头啊，那都到那洗到的嘛，这还多，这怎么用我的了？好，那咱该走。看就这个啊。哦，这个。好，那就撤了。为了车呢，为了房。我说你把那地家没做，你要做了了，你看那车站没说的都不准用哦。没有啊，妈妈，那天我呢不想做啊，让我一个朋友啊呢正好坐这儿的，你说他跟我做一下了，那咱也不好拒绝，然后就给我做了一个，谁知道这老是做啥活气不成？咱好歹我咋这天去了歇了算了。歇不歇？啥人厉害？歇了个3年。哎呀，妈妈，我晓不得你跟我说的这到底是反话还是真话？这个话应该咋快得听啊？我跟你说的好话，你不听啊哈？偏偏这碎银几两，压断了世人。哎呦，我爸爸给这个车买了，你还是车了哪香哦？你这老和我车，你看你我车没车的都不准用哦，我跟我车。你要是你这把你忙死了。这个东西嘛，是能生巧，那这可没扯过哦，一下咋能扯我快的嘞？再说这没错误，拧的扯的出来呗。那你还要扯的时候把筋要撕下来嘛？你就得把地夹撕下的那脸糊这地方就能撕下，扯没扯了。这不是说了掩护尖儿，你也说话还说的够羞的吗？狗子，把你能扯的很，你咋不扯？这拧着你啊一把一把的扯的我我。这一大把的啊，你咋不买别的扯了啊？我扯的我没咋咋的。没有，我给你打个，这不是故意的。我说的话你就不爱听啊，就把这没说嘛，我这没到扯的嘛这。啊，妈妈，我真的是冤枉的，我就是一不小心扯下来了，你咋就说的？咋就娘娘，我咋多心下的？这我扯不好，我把这鼻头吃了，我还在边里扯的哈。加了隔壁县我这给边前4个。啊，这边里比好多好扯嘛。好扯了咋该就扯了不多我呀？你还把那弄错下去的，弄错下去我两个可懒的我。你弄错了你一个跨去懒去，我可不懒。谁弄错的谁就懒的我还，你弄错的这我给你懒的，这还弄成了？知道。那替我别。呀，加油！这把我挣着了，可不涨价哎。不涨就不涨往下把你挣的了，你听着是。这
娃这把我去干的，这会还走路呢。何方遍庭上，为了碎银几两。咱俩快点，我把你等着一下。哎呦，这好没打着，这打着是人家跑了，再把我一下喽。走我们也真的，咱赶紧走，我把你摸上。你娃把我要摸好的呀，你把我打溜了，你就是挨肚子的。咦，这个摸好了，把谁溜了都不能把你溜了，咱赶紧走。纵然六亲不认，那你快点走，你那么慢的了你。这怎么大的背都了啊？我走的动哎，这个伢子我连腰都伸不开了，还走了。他赶紧走，你弄给这麻辣串就吃。钱呀，赶快给我给麻辣串呀！你那个麻辣串抽水吧，我姐姐就哄着打了。娘娘，那就给你天天哄着给你治好啊。等下就回你娘给你个麻辣串，我把你哄大了，那怎么哄啥子的啊？好哎好。你把那个包这点给我把这个给你下边啊。对。纵然六亲不认，何方遍体上？为了碎银几两，为了三餐有汤，为了车呢，为了房，你为的是哪位姑娘？偏偏把那毛在边上这个接吧。呀，啊，你要这个就这样了哇。他一个脚带着下面，一个带着上面，你有和你我的过不的吧？不过面，该走，娘娘。记得点赞关注我。